学什么专业的？司法组。嗯。你们老师要叫你把头发全部剪成短发？对，全校统一青色。舍不舍得？这么长头发？这肯定要留18年。那你们同学全是短发？肯定啊。你们老师也是短发？老师是长发，因为有一点区别吧。因为全部都是统一制服，然后统一的发型，老师总得有不一样的。感觉如何，赵警官？哇，好轻呀！怎么敢洗啊？有没有干洗过？没有。那你怎么知道是干洗？所以洗头了，不是干洗的澡了。聪明。反正用的还是冷水。冷水吗？啊。不是啊，这是冷水吗？热水。是啊。那个是洗发露是冷的。
补充一下。